目前属于高档震荡了哈，就是稍微有点修正了。那到底是要判断多还是空？我简单用一个指标叫 RSI，那这个在以前节目上我有带来过，就是你把日线的 RSI 打开之后哦，50以上它就是一个多方，那50以下就是空方。所以你看这一波的大盘的日 K 啊，从这个今年的五月以来，这边不是曾经有掉下去过吗？掉下去，我们就把它称作是一个空方。所以你看这几天就是一个空方整理，时间很短。对，那后来呢？这个五月的这个初啊，就不是这边就开始突破50向上，我们就画一个红色，对不对？你看这就是一个多方、那即使在这个五月底的修正，其实 RSI 也没有破。是，那包括现在也一样哦，这几天不是稍微又往下了吗？RSI 也在50以上嘛，可能只是修正一个正乖离的状况，所以目前大盘多方暂时没有改变。那我们看最近五天投信买最多，买什么呢？买2880的华南金啊，华南金买了110,000张哈。事实上，投信会买的股票，你去查一下，它都是很多 ETF 都持有它了，像华南金可能就是像这个0056啦，或者像这个00713啊，这种高息低波啦，或是什么金融啊相关的 ETF。其实都买了很多，那我们看它这个收盘价是26块嘛，那我们来看两个基本面哦。Q1 的 EPS 是0.41，所以年增率大概10%左右，这个在水准之上嘛。营收啊，那也是年增，所以这两项如果都是红的话，你可能就可以报它报得更好一些。那金融股很多人在领息嘛，所以你可以持续去关注这些标的。那 EPS 近四季1.62，就是它都是赚钱的公司。好，所以华南金啦，包括像亚尼啊，那亚尼这个水泥最近有稍微有震荡一下，不过也算是强势哈。它的 Q1 EPS 年增。营收是年减，那有一项是绿的，那可能就可以考量看看。是，那投信买超最近是55,000张左右了 ，EPS 3.37。然后像这个长荣行2618长荣行，其实投信买的相当多。是，那一样很多这个像00940这一档很有名的ETF 也有它也有很多张。所以它的这个包括像它的 EPS 也是年增了哈，那累计营收。年增，那现在又是暑假了，很多人都会出国。那出国的话，它在这个最近的营收一定还会持续的增加，所以它的这个投信这边对买了52,000张 ，EPS 表现也不错。那另外兆丰建是投信最近买的比较多。那重点是我们来看操作的要点哈。如果 RSI 它持续在50之上，可能好像我们没有买进机会嘛，我们就等什么？等黑棒的出现。黑棒出现啊，那黑棒的高点如果后面被突破的话，你就可以重新再进场，那么突破黑 K， 重新再进场，对，大概这个概念。这是比较维持在50以上高高的，所以你要等机会，好，等机会。但是它如果条件没变的话，是可以留意它的续强空间。对，这是投信买加 RSI 偏多的。是，下一页则讲到投信有买，但是 RSI 还没有很高的。这才重要啊！对，我们讲这个蓄势待发，代表它现在还不是多方，那也就代表 RSI 还在50之下啊。那大概有4档哈，像南亚、华兴、东洋跟文业那一样啊，它的基本面我们这边有列出来哈，你可以去找，例如说，这个两个都是红色的，像东洋跟文业，基本面的表现是不是都还不错？投信的买超张数也蛮多，最近四季的 EPS 也都是赚钱的公司哈，那我们就可以做什么？等待它 RSI 突破50之后。你就可以考虑进场，50突破再进场，对，不要在下面就先不要，在下面你就先观望，先盯着它，还不确定它是不是真转强，是没有错。比如说我们看下一页的那个 K 哈，我们左边这是南亚啊，那南亚这个长期均线啊，它持续的一路往下走嘛，那其实塑化股很多，今年最弱势的，今年最弱势。那我们看一下最近投信买了一些啊，开始。投信啊，因为很多 ETF 也有南亚了，所以他可能开始在这边进行一些布局了。对，那外资卖超啊，那重点是这个大户，你看他稍微有一点还没有增加，一直往下走，对不对？那你就可以观察 RSI， 如果他没有突破50的话，你就先观望，先观望，还不要到选股时当中，还不要到这个进场时间点。对，等它转强再说。是，那这个东洋也类似了哈，就是它、這個、东洋比较强。对，最近投信买比较多，然后外资卖相当多，但是它的大户持续维持在高档，所以筹码比较有利一点。那像这个感觉就比较有机会了，你可以等它震荡打底之后，应该还是会有往上的机会。好，谢谢钟哥告诉大家，请钟哥回座了哈，这样提供给投资朋友新的一个选择跟参考方向哈。那现在看起来呢，这个百万富翁也许现在还没有，但之后可能就是你哈。那讲到投资组合，不只是钟哥哈，待会呢还有慧思姐姐也要告诉大家他帮你规划的投资组合是什么。那重点就是现在台股是不是靠内力惊人，不管是投信还有包括官股在买，今天的反弹
飞转吗？今天呢，开低走高，是不是真的就化险为夷了呢？马上回来告诉你。投资市场瞬息万变，今天的利多很可能就成为明天的利空了。所以，怎么样随时能够掌握最新讯息？重点是做出专业的解读，而且化为精准在操作上的多空判断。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前线百分百，每天带你掌握全球最新讯息。